极光鲁班蓝区一打二换掉，不然各支波间反应。光怎么做到的？一打二杀一个，把打野杀了，不然这不很难受，不然崩了，因为不然一个 buff 都没有。鲁班七号守蓝，一打二杀了个老虎，老虎换鲁班谁亏？那你觉得老虎换鲁班谁亏？那你不废话吗？啊，鲁班七号这边在野区一打二杀了一个，哇！狙老虎跟鲁班七号什么意思啊？这个确实硬气，他也知道自己跑不掉了，老虎是有红的，所以他就干脆不跑了，原地站撸，对吧？就是干。极光牛掰，这波是极光直接站撸老虎啊，这都能把老虎杀了，我靠，这杀了，这波风箱立大功了，有一说立大功，这个一闪把极光闪现拉回来了。哎呦，这个沙嘴炮啊，哎呦，这个沙嘴炮啊，把老虎晕在墙上了，然后他那一梭被动几乎打满了，一起赚肯定赚的，一起老虎断，我靠，极光一打二杀了一个老虎，把老虎给杀了，极光一打二，我靠，牛逼，巨 C 站撸，哇，尽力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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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